其实整个疫情期间，无论你在哪一个国家，无论你出不出家门，因为现在最新报道的一些关于这个受害者跟医生哭诉，我们真的没有出家门，是吧？他们觉得挺冤的，因为完全遵守了各国颁布的这些居家令、禁令，没有跟外界交往，他们也得病了。所以在这个人人都心怀恐惧的时刻，我们想知道一点好消息，是吧？因为坏消息越来越多了，譬如说病毒会变异，出现了亚种，在各个国家死亡率不一致。我们一直都知道，关于疫情的源头，许多国家都在找寻，希望有一个科学上的论证。我们也看到了一些政客在谈论着病毒来自武汉的 PCR 研究所，但到目前为止，我们没有看到一个真正公开的报道，无论是美国总统还是他的幕僚，因为科学家解决不了的事儿，基本上就只能通过情报机关，通过源自中国的内部情报来确认它。今天我们看到了一个相对比较好的消息，是白宫的一位幕僚，是吧？纳瓦诺先生，他提出来在10月上旬，武汉就出现了问题。武汉的 PCR 研究所极有可能在10月上旬就已经泄露了，因为在 PCR 研究所的附近，他的手机基站被关闭了几天。这些信息呢，从他嘴里说出来，应该来说是有完整的材料的，否则他不会这样说。但我们更清楚的是另外一点，他说中共只用了60天就打败了美国经济，美国经济11年来的恢复，2个月不到的时间就全军覆没了，而且美国失业的人群差不多有3000万，这是一个巨大的负担。在这一刻，我们想，在疫情源头、病毒是怎么起源、怎么扩散的这些问题上，能不能先搁置一下？因为大家模模糊糊的都会有一个概念，当武汉发生问题，北京不允许武汉人到北京之后，为什么还会允许它扩散到整个世界呢？他对武汉对国外的航班并没有封闭，一直到封城。其实我们都知道，这些问题现在去研究它很难有一个真实的结果，那么极有可能要到很久以后，是吧？中美之间真正撕开脸，美国才会公布他们掌握的完整的信息。即便是完整的信息，他们公布的过程中能有多少，我们也猜不到。我们只是希望本能的能够让整个国际社会传递给我们一些激昂向上的声音，因为大家不能持续的生活在恐惧中。其实每一个国家都在研究一个问题，是复工，重新恢复经济，启动经济，还是继续在家里等的？因为仅仅等着不解决问题。那么在这一时刻，我们应该能看到一个非常令人欣喜的消息。这个消息应该是什么呢？这个消息应该是已经痊愈的人来告诉我们，得病是什么样的一个感觉。我们看到了英美、欧
洲各个国家的之前得过病的人，在被治愈了以后，向我们形容，人得了新冠肺炎以后，不仅是肺部不舒服，而且全身都有问题，基本上离死亡已经不远了。许多人经历了煎熬，终于恢复过来，无论他用的是什么样的方式。但这些消息很多人不愿意看。其实我更想听一听来自武汉的声音。武汉有人背着一个冤子，在为自己逝去的儿女去申冤，希望能够调查这个疫情是怎么扩散的，前期为什么会隐瞒，为什么会导致全社会失控，没有及时的挽救他的孩子。我知道母爱是非常伟大的，在身上背个牌子，来试图让共军交出一个娘家，我觉得这是非常不现实的一种奢望。但是我们都知道一点，按照中国自己公布的信息，他们已经走出了这个困境，治愈的人应该是数量非常庞大的。为什么我们在这一刻看不到这些人站出来呢？确诊的人数几十万，被治好的也就意味着也是几十万，是吗？因为你公布的死亡只有3000多，对吧？那么治好的人去哪儿呢？无论是微博、微信，都没有人说话。我们知道有很多人在感谢党，但是为什么不来点干货呢？当你们愿意感谢党的时候，最好能拿出一些实际的行动来，让整个国际社会也能参照一下你们曾经成功的经历。其实我知道这种要求可能过分了，因为它没有可能在全国范围内大规模的造假。即便熬过这次疫情的人，用什么样的方式熬过去的，没有人知道，有多少后遗症也没有人知道。所以我知道，绝大多数人即便深陷疫情，走出了医院，还是生活在恐慌中，他们并没有得到一次安宁。所以我相信今后的中国很难传递出类似的消息，即便我们都非常期待它。但愿有一些勇敢的人能够向我们传授一些他们亲身的经历，无论是非常悲催的，还是更为特殊的经历。我希望有更多的人用多个样本来佐证他们是怎么走出疫情的。今天我们看到这种声音，无论是在国际社会上还是在中国内部，都不足以佐证曾经患病的人真的好了，我们只知道病床真的空了。武汉的殡仪馆排着队领骨灰的照片我们看过。现在武汉最繁忙的应该是墓地，没有碑的墓地，它可以给你埋，但是它不给你刻碑，也就意味着死了多少人，究竟谁死了，进了医院的人是被治好了，还是直接被火化了，其实没有人知道。我们提的这些要求都非常简单，如果真是一个还希望整个世界
能够直面它的，负一点点责任的政府，我相信公开它其实并不困难。但愿大家都能有看到痊愈者向我们传递他们怎么度过这种艰难时刻的这种亲身经历。我觉得在这一时刻，这一点对我们大家都很重要。好了，谢谢大家，再见。